嘉义市垂杨路就在昨天下午的一场大雨淹到了小腿，那么店家住宅都进水了。结果今天居民们聚集在公路总局抗议，因为居民们认为这淹水祸首就是附近正在施工的连外道路工程围篱挡住了排水，那么才会呢不到一个小时的雨就淹水淹得这么严重。昨天嘉义地区淹大水，水一度淹到膝盖，民众还得下车推车，家里的家具全都泡烂，冰箱和柜子也都被水淹得东倒西歪。民众质疑根本就是工程单位的围篱挡住排水，才造成这么大的灾害。对，这一样。面对民众的质问，公路局人员一脸无奈。民众抱怨，25号下午淹水，工程人员眼见积水越来越多，就赶紧把机器垫高，离开施工的地方。民众看到施工的围篱挡住排水，却找不到工程单位的人，都急得要命。开始涨水以后，人把机械和因的莫打牵互悬，袂去淹着水。施工地点在嘉义市垂杨路和新民路口，民众认为就是因为工程单位的围篱围住了，才把整个嘉义市淹成了一个大水洼。民众也只能眼睁睁的看着家里的家具泡烂。地现在就是说有一挂水也去接掉了，我已经指示我们那个工地，现在就是说能够。南边的围篱能够把它拉开的，原本应该是要给民众方便的建设，现在却成了淹水的最大元凶，标示着未来会带给民众便捷和宽广的交通工程，看在嘉义市民眼里，肯定五味杂陈。中央新闻侯国文、黄柏成嘉义报道。